咱要先来关心的是，民进党的总统参选人今仔日去到中选会登记，正做是2024总统大选头一组去登记参选的组合。这赖清德是表示讲，这摆的赖萧配有3层特殊的意义，代表的就是信赖台湾的国家方向。因两个人会拼全力，让咱的台湾伫国际会当行出一条平顺的路。在支持者的欢迎当中，民进党赖清德甲萧美琴日夜去中选会登记，冲头乡正做头一组登记参选第16任总统、副总统的组合。赖清德穿深蓝色的西装，萧美琴穿白色的外套，两个人专工挂鸟牌、狗牌大团结的徽章，象征两个人介意的物件甲团结。从那边忙完，上飞机回来到现在，大概睡了5个小时。萧美琴讲，还阁伫咧调整时差，那赖清德是欢头喜面，表示两个人意志坚定，充满信心。那赖萧配嘛有3个特别的意义，强调甲萧美琴合作参选，代表相信台湾的国家方向。两个人嘛有丰富的行政经验，代表负责任、稳健的执政态度。国际已经信赖台湾，国际也已经上架台湾，我们2个会竭尽所能，让台湾持续在稳健的路上，走入国际，迎向未来，不走回一中的老路。赖清德爱大家支持赖萧配，嘛要拼国会过半。赖萧配完成登记了后，国安局特勤中心的人员嘛当场宣布，有55位特勤人员接手赖萧配大选安全维护的任务。特勤编组嘛有几个女性的特勤人员，负责保护副总统参选人萧美琴的人身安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